为了要清洁队员平日的勤运垃圾，维护市容环境的辛劳，花莲县桐乡公益总会在日前特别捐赠了近千颗的肉粽给花莲市清洁队。由市长魏家燕以及清洁队长吴庆展代表接受并颁发感谢状，也感谢公益团体体恤基层人员的用心，并祝福队员们端午佳节愉快。 因为每一年我妈妈在端午节都会自己包粽子。花莲桐乡公益总会总干事吴哲仲，为了延续母亲陈玉子多年爱心，日前在理事长欧东升的陪同下，准备了近千颗肉粽，亲自送达花莲市清洁队，要来慰劳清洁队员平日清运垃圾，维护市容环境的辛劳。因为我妈妈每一年之前还在生的时候。 但是都没钱，都会自己包粽子，然后叫我去送给弱智安家，我需要的人，然后自己包不多啊，50、100元这样子而已。然后三年前妈妈往生了以后，我就一直持续用妈妈名义代表三位姐姐，大姐、二姐、三姐代表他们，然后用妈妈名义捐出来。 然后去年也捐，今年也一样捐1000支，清洁队真的很辛苦啦，还有一些比较需要的人家，然后麻烦市长来帮忙分享出去一样。市长魏家燕则在清洁队长吴庆展的陪同下，代表接受并颁发感谢状，感谢公益团体体恤基层人员的用心，并祝福队员们端午佳节愉快。 今天要特别感谢花莲桐乡会的吴哲仲大哥跟欧东升大哥，那他们每一年不管在三节或是有需要的时候，都会捐助一些我们需要的物资，不管是给我们花莲市跟花莲县的一些弱势，甚至于说我们比较辛苦的清洁队，那一些物资那真的非常感谢。市长魏家燕也表示，端午连假期间，花莲市清洁队照常清运垃圾，请民众务必要确实做好垃圾分类的工作，体恤清洁队员辛劳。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